您家的冷气会有风速变弱的状况发生吗？冷气吹来吹去吹不凉，风速感觉变慢。来，这边可以看到画面中，这边是风扇运转的电容。一个微法拉测试的数据呢是761NF，已经衰退了，没有办法有效的带动马达正常的转速。这边你可以看到马达上面它有个规格是一维法拉，那我们的电容呢上面也是一维法拉是匹配的，但是经过测试发现数据呢是低于标准的，所以马达的转速呢就没有办法发挥到正常的状态，马达的转速就会变弱。因此在发现这样问题的时候去查修，您学会了吗？我是 King， 关心您人气健康。